就喺人哋山拿列川专题，高山农业同水源保护各有关系咯。山坡地过度开发，土石路会本体以因果流入水库，造成山内沉带。那会农民用惯行农法，也农药、化学肥料也会流入河坝，危害到大家食的水。来看睇新北市平南，韩国嘉义阿里山的状态，如有一群农民为到土地水源，伊哋系用有机的方式来耕种。加强水土保持，为清澈嘅水源来打拼。伫翡翠水库水源保护区度的新北市平林区，按多年来陆续有农民改种有机茶。茶米产销班班长陈柳合，6年前退休过后，转落步平林碧地种茶。伫桑草打农嘅茶园中时，我先拍枪来漳州的杂茶，好事又好讲。陈柳合唔惊辛苦，因为佢哋也对水源保护有极重要嘅。为了产量呢，就喷农药啊，为了省工啊，就喷除草剂啊。但是呢，这里是水源保护区啊，是集水区啊。那我们想说，如果大雨一来的时候，那这农药呢会随着雨水呢污染到水源。那翡翠水库呢，是我们最干净的水库啊。那如果说有受到污染的话，对于这个饮用水啊，就有点不好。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来做有机茶。写除草剂草的东家就冇睇咧，唔过奶肉石头就看现现，咸菜落雨就看呢到奶江水流入水库的情景。农药同化学肥料嘅残留也会天天以流入水库，唔但将影响水库嘅寿命，还可能咩giảm熱水調度，危害到生活用水。故作水源保護區做好水土保持就當重要。像說我們在茶園旁邊都有留緩衝帶就是有一部分呢是不種茶葉的讓它長草呢，這樣子如果萬一這個土流下來之後呢，會被這些草擋住。那在旁邊呢也種了很多的樹，甚至於在茶園裡面呢也有種樹。伫整本水庫的水頭，開闢1100公尺嘅阿里山鄉鹿野村，有一群農民為到保護土地水源，要開始做有機。乾行農法底下已經做為幾行人呢，結果有啲農民就農藥中毒。家都沒停下來認真啊，按用研做對環境真清好。65年就開始在種茶了，種到68年，做到68年，因為農藥中毒，然後就沒有繼續再做了。對整個環境來講，我們已經有盡到一些綿薄的一些力量想要改變這樣的一個環境。我們一共驗證的面積已經是100多公頃了。無些農藥化學肥料過後，受到傷害嘅奶肉轉做原來嘅食態，糖嘅多蟲嘅生嘅，就冇看到嘅火焰蟲未開始引奶比上比下。這個地方以前是看不到螢火蟲的，那4月的時候就現在越來越多了，可以看到整個夜空都是螢火蟲在飛，那周遭的整個生態都有慢慢的在轉變。以前看不到的動植物，現在都慢慢會一一的浮現出來。水庫的水資源應用項有當重要嘅功能。整本水庫主要提供江南地區公開用水，翡翠水庫供應大台北以下8萬3人內使用水。水源保護區有禁止濫散開墾土地、濫散毒素嘅，總量管制家庭污糟水排放也得限制。就該為到愛清理水源，第二群有機農民嘅大變下，流到水庫嘅水日漸日變清理嘅，也保護土地唔會流失嘅。維護水庫使用嘅數量同民眾用水嘅安全。下個新聞分區從齊必定綜合報道。